叫李亚茹，我来大陆已经21年了，1999年的12月底来的，我印象特别深刻，因为那个时候刚好是圣诞节。那当时呢，我们出来到这边呢，主要做的业务呢，就是植物的贸易进出口。我们把国外还有台湾的很多优良的花卉品种，用装货柜的方式或是空运的方式运到内地来，然后在这边批发贩售。这个进口的植物的品种都已经国产化了之后，我们就觉得说有必要做一个2次转型，所以我大概在2018年的时候呢，就转成设计类型的公司，专门从事一些园艺设计，或者是垂直绿化设计，还有花艺布置设计这方向的这个业务。那我们已经开办的这个花艺课堂已经大概有4年多了，那从1年可能只办个2、3场，到现在每个月都要办。我来到这里20几年，我发现这里的进步变化非常大。从刚来的时候，交通非常不便利，比方说去深圳、珠海，我必须得开国道，都要3、4个小时。到现在高速公路的网路已经非常发达了，去深圳、珠海大概只要2个小时、1个小时半就可以到了。加上高铁的那个建设，现在去深圳、珠海大概就是35分钟到38分钟。作为一个台商而言呢，中国大陆的这个地貌很大，就是从北至南有各式各样的这种不同的品种、不同的植物跟不同的园林景观，让人家叹为观止，也是我们学习的一个榜样。这是20几年来我待得蛮开心的，蛮愉快的，而且能够找到自己的成就感。玩花弄草其实也是一个挺高尚的，也是挺有情怀的一个行业。那我也很荣幸能够继续在这个行业上面继续发扬光大。